哦哦，石头的持续时啊，所以是越稀有的石头越久，是不是？哦，听到我这样讲的应该是啦。哎呦，难怪雅思不是雅思啊，那谁？我们那边有个奈斯，狂拼命不知道在用蚊子在玩，不是蚊子啊，虫。一直在吸来吸去，在吸什么？我说你在干嘛、啊？输出啊！我的胃要吸颜色啊！我在输出啊！哪有？然后那时候就是不是因为他在很累，然后他在吸蜜没关系，可是就是大家都好像偏的有点远。他就是吸蜜吸不到，然后他就在流口那个龙鱼在流口水，我说赶紧撞他墙啊，墙不墙隔壁呀、啊？哎、欸，这怎么输出？哦，都倒在毒里面，我的妈妈咪呀、啊！哦，切一把就好。嗯，我不管了，我就站在毒上了。睡着了啊！好，行了，来不及了，那个没办法，一定会醒。哎呀，掉下来了。谁在没用奇灭族哦？奇灭族在那边乱，这很好奇耶、欸！啊，我飞出去了！晚安 ，good night，good night，good night， 晚安，晚安。啊，欸，尾巴要切几次啊？那快断了吧？啊，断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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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麻了，麻了，麻了，麻了。可是我还不是。我不太懂那个、欸、超重棍的三段跳，三段是飞翔走这一次吗？玩玩玩玩玩玩玩，他必炸爆炸，必炸爆炸爆！哇，你看，那侧甲没办法免啊。对啊，嗯，哦，侧甲哦，哦，骑乘。给我你的脖子，哇，你的脖子，白色那一块就好。啊，翅膀也可以。他可以抓了。好了，停滞了。嗯。啊，倒了。矿，我记得我挖了，矿挖了，哎、欸，还没挖、啊，再挖一下。哎呦，杰克不挖尾巴哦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你挖不到。哇！啊！时间过了，时间过了。水流弹持续时间很长，哎、欸，给他吃水啊！给他吃水球。水流弹最长哦。对他讲的，感谢你。哦，你中。是水最好就对了。嗯，就接头了，就醉了，就接头了。有喝水，谁卡？呵呵呵呵。哇，耐毒猪，你怎么又给我一颗耐毒猪？二星还有没有人的任务还没解掉啊？杰克都解了吗？我看一下，二星的。
兽残族，兽残族。我想说兽，所以呢，兽，nice。想要去兽残族一下啊？想你上次延迟斩，等下我看，我延迟斩那是很猛哎、欸。对啊，倒了没啊？他倒了、啊，我看还没倒哎、欸。然后跟我们说：“哎、欸，他倒了，他倒了。”哦，石头是迫不得已的选择哦。哦，不会啊，他们喜欢吃石头。承接不会，他们吃石头。对啊，吃好干嘛？吃鬼灵药了。有时候吃就很好了，还吃来敲嘞。兽残族，兽残族。兽。哦，这个随便打、啊。你有没有看到图案上面有个那个兽残族图案？嗯，对，就那里。有好几个地方有啦。对，我那时候一个人打这个打超久，找不到、啊。你没有去看地图上的那个、哦？我那时候不知道可以看，就没看。哦，等我一下哦。不要，装个竹子啦。不用装啦。兽残族而已，不是啊！等一下都用这套打哦，还是装一下哦？那你可以等一下再进来哦。嗯哼哼，可是任务是我开的呢。是不是？兽！呱呱呱！尾呱尾呱！我为什么在冰鱼龙这里啦？也有偷了三瓶的乐饮，给你啦，地上随便捡就有了，好吗？给你，我不需要。哇，唔笨，不稀罕。哦，原来这边有冰少女哦，哨兵鸟哦。这里没有，看是在另外一边。五八，哎，温泉金猴有没有要抓？哪里？我要。二号这边的温泉。要隐身吗？还是隐身？我没有隐身。赶快回去换，赶快回去换！哇，我超强 ！HDD 有没有看到？等一下，我现在回不了家，那我直接丢回家球，回家球！咻，回来啦！这真是可遇不可求哎、欸！那时候我们去抓温泉银猴的任务，刷了一大堆都不出。嗯、是活动那个。温泉以后，对啊，有了，我有隐身了，冲啊！我来喽！看到没有，温泉金猴，对的对，哦，好亮哦，它超亮的耶，它可遇不可求哦。先穿起来了。我真的觉得那时候第一次来冰原就遇到它，我真的觉得很幸运。在哪里？前面啊。对，温泉金猴。你该不会没有吧？不可能啊。哦，有啊，有在石头上，石头上。有。抓，有了。大家。它超亮的、欸，真的。挖个矿。我是来抓猴子。我打不死。我是来抓狗的。我打不死，奇怪哦、喔，血量这么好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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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啊，不会这里是四人血量吧？我打不死啊。有可能哦。我知道他们找不到那个，找不到那些稀有的都叫我来帮忙，就很容易遇到。对啊。好猛！你们看到血量的会比较容易发现吗？什么血量？不会啊，是你们装的鞋不是会有名字吗？是有，可是真的不明显。我都是像我抓那个毛鸡，我也是走到
快很近很近我才看得到而已。哦，对啊，还是一样。哎、欸，你们看到我在哪里吗？怎么了？有东西吗？没有啊，这边是受缠族的窝。哦，据点。这个边可以解一下，你要这边的友好度才能来这里，然后才能骑冰豺狼。乐乐呵，快快好！你的位置我看一下，哦，左下角。你的地图外、欸？对啊，这边是受缠族的秘密基地。那边飞超远的、啊。这不是从一个地方进去吗？因为我解完了。没有啊，就直接打鸟就可以进去了、啊。打鸟？先用钩爪打鸟一下，它会失衡，然后再按右键抓住它。然后如果你友好度六的话，就可以用那个啦，以物易物。哦，你不是说可以换到秧鸡吗？对啊。我就想说再乱玩，要送给我龙毛秧鸡啊！不过送秧鸡前提是你要有过秧鸡。哦，不想没有的，这样子不就更好解了？那隐藏任务，嗯啊，隐藏成就啦。嗯，就都要先拿过才会给的。啊，你不知道这个东西，你不能拿。你只能拿到问号问号问号。就打那个翼龙哦，就这样，就打一下翼龙啊，然后它是失衡嘛，可以用飞翔爪打它，就是用飞翔爪打它，打之后再按、啊、是怎么上啊？按右键啊，没感觉嘞，嗯，还在攻击我嘞，你要看哪种翼龙哦，雪翼龙啊，还是什么冰翼龙不行？那我觉得我应该是遇错了，跟变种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我是有以物易物了啦，所以我都直接飞过去的。更换他这样友好度不会降低吗？你去他家屠村呢、欸？我没屠村啊，我是去他家看而已哦。看一看，然后就揍他们的人有沒有，根本揍不了，好不好？你打的你也打不到猫一样啊。哦，对啊，就只有你想打人。我想到你不是说去那边接比较快吗？没有啊，我只说你们看到我在这边而已嘛。哦，这哪里有啊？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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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，我要等这边的重生。好像不是来到契尔的据点吗？我是不是来错地方了？我看一下哦，哪里？那个小洞窟里面吗？对啊。还好啊，那个里面很多大型鱼类，如果你缺那种大型鱼，可以去那边钓。可以直接抛网子我抓吗？可以啊，欸，大型鱼我不知道欸。你看什么？那么凶干嘛？那么凶干嘛？那么凶干嘛？荡秋千，按一加快解除，没感觉啊！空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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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空白。哦，受缠族出现了，揍他！没出声，快点重生！差三只，
啾啾啾。看到不，有一只波波吓到了。缺一只，到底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小龙虾？这边的还没重生，可能就等那一边的吧。五百，结束了。悠然，我们当时打这个打了三次吧，为了受残出得票。但是发现后面解装吗？对啊，后面其实不用解，后面会送。你解其他东西也会有受残出得票。嗯哼。拍照任务啊，还有自由任务也有。刚刚为什么要难过？谁难过？有观众他说难过。为什么要难过？为什么？开心起来吧！快乐一点！哎呦，一次拿三张票！哇，一张。我还有昆虫，都是虫。那就走啊！还有一个是采矿的，走。感谢舌头成为会员，成为会员。舌头，你这个叛徒！没有了。哎妈！哇，这对啊，哦，这好多哦，冰原的等级，什么很多，巨甲虫跟飓风，感觉你这个可一根打就好了，说。哦，是啊，这很简单啊，先解解他的，是啊，就是在同一个点一直等，一直等，一直等就有了，而且他升蛮快的。对啊，想要人那么多，没关系啊，总不打斗技场那种东西。我要给你今天就是来解这些任务的啊，没差，都可以。嗯，啊，斗技场是不是有什么英雄王硬币要去拿？好，好，好，好几声啊！停停停！嘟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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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不到，请利用飞翔爪。我说打飓风的话，那等下调查任务蹦出一大堆。嗯，好了，我这边飓风没了。好说，你戳到可恶，大狼哎、欸。
欸，飞翔爪可以避免他尸体爆掉。嗯，可是你要抓好几下，就多抓个两三下。欸，飓风怎么打了十八只？太多了。我刚刚在上面打一大堆了。我下面也打了几只，那就剩上面的了，上面的小虫子。干嘛、啊？蒙牛，我没打你哦，疯了！干嘛？他撞你啊？他还打我。蒙牛不是被动的，然后打我。蒙牛不是被动啊？啊他突然就……蒙牛是吗？蒙牛说就是被动啊，你不动他不会动你啊。我怎么被他动过？没动他就揍我啊！我在雪地那边，我之前解那个采集任务，在他旁边走来走去，只要不打他，他就不会理我啊。哦哦哦，我懂三段跳了。是啊。我分析，哦，你在另一边。你讲啊，就是，我听啊。跳起，Ctrl 空白不是跳起来？嗯。然后再空白，再 Ctrl。空白再扛错，对，就是你跳第二下之后再按扛错，会有一个直接往下插再打两下的动作。好，云月云，你看，嗯，你看，我理解，我理解，好。所以你是搓地板？没有，他再跳一下，然后很快的。哦，在空中再喷一下那个吗？对。哦，可能现在超虫棍变得更麻烦了。嗯。可是他打他普攻的一下是上那个蜜虫，所以就不用再自己上了。现在能装魔珠吗？你要去找啊，有些可以装啊。自己已经开发出来了就可以装。对啊，旧的不行啊，旧的你要统统移除掉了。嗯，旧的基本上都不能用了啦，都版本不符了。哎呦，他说最后的动作，哦，奈斯讲的，最后的动作可以短时间造成很大的伤害。哦，红色的珠子，逆境体术。还有一个是采集的，采啊，采大地琥珀。哦，这个应该很快。换个装备。采集装。采集装加。哦，这样就行了。好了，好，有个 mod 可以让以前 mod 继续用，但不是用 IB。哎呦，哎呦，可是我都移除掉了，是觉得就还好了。对啊，反正这是新的游戏啊。
大地琥珀是哪一种啊？就黄色的、啊。岩浆地形那边。哦，岩浆的、哦。嗯。嗯，为什么一个一个踩啊？奇怪。嗯，都一个一个踩。嗯，都是一加一这样跳。杰克，你不对，这里有啊。他是看到我吧？还要戳我？对，我看到蓝星的地方，然后再解决了。大颗的太古珀、哦，是我的错觉还是采集的速度有变快？有啊，我也觉得有哎、欸，就快好多、哦，连续采集的话。哦，大感谢票。好了，我二星结束了。好，那换三星了。看一下，三星，我都是斗技场的啦，剩斗技场的没打而已。点点点的任务吗？可以先做，对啊，可以先接点点点的任务啦。因为现在我想说，就主要把点点点的任务解掉，之后再去解那个其他的。你二星任务没了哦？嗯、目前没有啦、啊。那是说就点点点那一种，不是？哦，不是说全部啦。对啊，是点点点的已经解完啦、啊。就是 NPC 有给你任务的那一种解完了啦。嗯。哎、欸，我刚。哦，都是两只的哎，三星的都是两只的哎，好多、哦。最强的红与黑，怎么你是哪一种？啊、嗯，三星吗？对啊，哎、欸，你说点点点的 吗？对啊，哦，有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直接从第一页跳到第三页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哦接了、嗯。哎呦，75关不小心爬上去了。76，我去拿一下东西，等回来。好。帅。嗯，啊对哦，看一下长枪，哦，储水机，那装这一把好了。再来个无极珠，嗯
突然安静没有关系啦，有关系吗？脑充内涵，在这里。好了。好，等我一下，我调个猪只，防御猪，体力，换水。无始之轮，感谢追随。哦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。噜噜噜噜，看一下我的防御性能是满的。哪一个有防御性能可以多的啊？古暴锤龙吗？它是防御性能是可以让你挡住。挡的时候减比较少耐力啊，然后你装爆锤龙的它的两件套，它会提升就是你的就变墙壁猪的效果哦。好，这样子，这个，这改掉，登录，外观设定。改名字，等我一下。好啊，这个无极长枪，确定？嘿，好了。换几个差第一次来单，你好啊，杰克。有，我刚去看武器。解自由，对啊，我们在解自由啊。我们要自由。我丢在熊火旁边，厉害！打他，留住他，中他。下来，让我捡个石头嘛。哪里有石头？这里有没有石头？你家有没有石头？你家怎么没有石头？那你先打他，你先打他，吸引他。我都快到了。好。那我们家不放石头的。啊！来来来！枪！哎呦，吐的也太远了，快来！我来了。啊，白痴哦！等一下，我是用集成了。好，他把水撞开了吗？我控场他了，我控场他了，我控场他了。好，我还没到。好远！他掉下来啊，有掉落物可以用了。有吗？哪里？哦，有了，看到了。这个超手可以那个啊，啊，轻武器啊，削一个掉落物下来。
我被打灰了，没有成功撞头。过去啦，撞头。哎，有人要来打我，都浪位置了，是我吗？还是谁？你呀、啊？我只是跳来跳去吧，尾巴还差800。哎呦，太浪了，够了，够了。不要打我！尾巴还差48。Sorry。尾巴要断啦！我要切断他的尾巴，擦一下他的尾巴，擦一下。怎么看呢、啊？你是看哪一个、啊？夹的那一个尾巴夹。哦。医生，我快没耐力了。没，没补师。没补师。好，你们输出。飞龙爪真的是控场之后也不好输出哎、啊，太高了。不会啊，有飞翔爪啊。是吧？他是不是抓了、啊？可以了、啊，尾巴可以了，但是我需要先剪尾巴。嗯，冰原版本的只要是丢包，基本上都是丢在你的目标旁边啦、啊。跟矿啊，有两种吧，一个是丢在那个金凯玉，嗯，金凯玉或者是魔物旁边。我懒惰，我搭车。懒人，爽。嗨，要不要下来啊？嗯、你不下来就把你闪下来喽。啊，他先被闪下来了。嗯